交警小熊你好，咱们再次出发了，走，定襄县建房村出发，着车了，倒车出库。有一些人呢说这个瑞星 M60没劲啊，大家看我们地库，老郑呢现在用的一档啊，发动机转速呢。发动机转速啊，刚比怠速高一点，现在是1100转啊，这么陡的这个地库，轻轻松松还带一个转弯上来了啊！现在是2024年8月2号，星期五，现在是下午6点01分啊，天气是阴，包的是有雨，但是呢一直没下。我希望呢今天晚上我录音的时候能下点雨啊。现在呢下班了，老郑自由了，我呢出去到我们家乡定襄县的李家庄的建房村呢，今天晚上录音啊。下车，建房村，哎呀好凉快，太凉快了啊！你看它这儿呢，这个地方如果这儿当时修路的时候修个稍微平一点，我们晚上呢就可以把车停到这儿。它这个地方是一个风口，其实在建房村呢，它那个村子在这个山洼里，其实风呢没有这儿大。其实这个地方我好多时候晚上在建房村露营，建房在这儿啊，这个山的背后，建房村呢晚上没事我一个人溜达到这儿，因为这个地方特别风大，它这个风呢就窜着这儿的山沟啊，从这个山沟里面就直接这个风就窜过来了。这是哪里呢？这就是这个我们说的这个土岭啊，就是从这个土岭这个山洼直接灌下来的风，这的风特别大啊。老郑今天还是开着我的瑞星 M60 床车啊，车子呢这是越开越爱啊，越开越喜欢。大家看我的车床啊，什么时候想睡觉直接上车睡特别方便啊！这是上这个定襄县，这个原来呢，它这儿属于这个李家庄乡啊，最初是李家庄公社，这个建房村，后来呢撤乡并镇，把李家庄呢合并到这个定襄县的河边镇啊，所以呢，这个建房村呢现在是隶属于河边镇。大家看一下，看。大山，哈哈，特别这个坡度呢比较缓，特别亲切，特别温柔的这么一座山啊。但是远处啊，大家看远处这山呢，就海拔就高了啊。像这儿的山呢，海拔就是在像这个山顶呢，也就最多在1000米啊，1000米左右。车子这个弯道比较大啊。在之前，它旁边呢没有安装这个钢铁护栏的时候，其实我们来了以后用那个工兵铲啊，稍微修一修，我们车能开到里面，把这个修的稍微平坦一点呢，就可以在这个地方露营。我刚才已经说过了，为什么要在这个地方露营呢？就是因为这儿啊，晚上的风特别大，尤其是像在这个还没有立秋啊，立了秋以后。我们家乡呢，就是定襄县这儿就凉快了啊！只要立秋一过，它这个早晚我们家乡呢就凉快了。可这凉风习习，你看我刚才跟大家说的，就是说，如果是没有安装这个，在以前就没有这个护栏，没有护栏呢，我们的车就可以开到这个里面，这呢。它是里面反而是比较平整的，啊，晚上就可以在这儿露营。虽然呢，这个地方属于这种啊荒山野岭，是晚上肯定是会比较孤寂，啊，有这个如果是一个人自驾游玩啊，胆子比较小的呢，晚上这儿确实是给人感觉到很孤寂啊，很孤独寂寞。可是像我们这跑的习惯了的啊，反而是。就喜欢这些安静的地方。看西边的天，老天爷呀！下午这儿下雨了啊！大家看这地下，刚才这确实下过雨
这个样子啊，现在是刮的是东南风，在这儿了就刮的东南风。哎呀呀呀呀呀呀！哈哈，看这我安装的这个安装的雨眉，好像这样粘结力不是太好了。凉快啊，凉快，特别凉快啊！这个特别舒服。每一次呢，我来到这个地方，总要停下来停下来呢，让这个地方的这个比较大的风吹一吹，怎么样？哎呀，可是过瘾啊，凉快的很。它这个风呢，跟这个啥还不一样啊，过瘾啊！这里的风非常大，很凉快啊。老郑呢，出来这个露营，追求的就是这个效果。给大家看一下夜幕降临以后，远处我们定襄县城的灯光，这就是定襄县城啊。我今天晚上呢，车子就停到这儿，整体来说呢，还是算比较平整。大家看这西边这可不是晚霞这是手机呢，它这个增亮功能。我现在用人的肉眼呢，看见基本上是一片漆黑了。给大家欣赏一下，我向这个西南方向望去呢，就是我们定襄县城的灯火辉煌这儿现在是晚上8点多，大家看一下这个山下的夜景这个建房村呢，虽然海拔不能跟这个摇头村啦，不能跟石人梁相比，但是呢，它也是地处这个山上这是家乡山西省忻州市定襄县的夜景。今天晚上出来露营呢，我们总是追求的一个目的就是这个享受宁静，享受清静。今天晚上就我一个人，所以呢，晚上要早点睡觉早点休息，休息好。因为在家里呢，每天晚上这个电脑上工作，总是工作到比较晚。今天晚上要早点休息了这边呢是定襄县蒋村的这个灯光。现在因为蒋村它这个在村里面居住的人呢也是比较少了。今天晚上我没有选择这个原李家庄乡的这个建房村的村委大院露营。我今天晚上后来在这儿呢认真找到一个这个比较平整的地方，就是我一直喜欢的这个大弯道到建房村这有个弯道，我呢把车子就因为这个地方经过仔细的这个把车停好以后，感觉到呢这个坡度还可以，能接受，所以呢今天晚上就在这这也是一个小无人区。老郑挺喜欢这个地方，因为以前呢我就是晚上在这个建房村委一个人露营呢，也是带着凳子，要专门呢晚上还要专门走到这儿，因为这个地方呢它地处我们定襄县这个有名的土岭村，不是土岭口土岭村的这个大风口。它这个今天下雨以后，因为这个空气对流比较强烈，从这个土岭下来的这个风呢，它正好经过这里所以呢这个风一直比较大。今天晚上早点休息早点睡觉。哎呀，灯火辉煌的呢是县城。老郑呢喜欢安安静静的这个在野外露营。可惜呢少了小外孙的陪伴，这已经是习惯这个小家伙晚上跟我在一起了。今天晚上这就明显感觉到这个心里呢不太舒服有这个特别难受的那种感觉。